雪对你那么好，那么帮你，你恩将仇报，你抢她的老公，破坏她的家庭，你这个不要脸的女人！妈，别打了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在大庭广众之下，你们这个样子好吗？洪德啊！妈，我要想见亮亮，我不反对。可是你至少应该提前跟映雪说一声啊！你这个样子让我很为难啊！洪德，你怎么说话呢？你有什么好为难的？今天是妈想见亮亮，这有什么不对吗？再说了，你看见他们欺负我，你也不帮我出口气啊！哦，我知道了，是这个张映雪，她打电话给你的，是不是？洪德，你来的正好啊！你和映雪离婚的事儿，我到现在都没找你算账呢。趁你们现在都在，咱们就把话说清楚了。亮亮是我们家的人，绝对不会让你们带走的。映雪，她怎么了？对你那么好，你为什么骗她离婚呢？你今天啊，你必须给我一个交代。你说，什么交代啊？我告诉你，夫妻合则聚，不合则散。映雪嫁到我们家都6年了，她帮过洪德什么忙啊？爸爸，难道你真的不要妈妈了吗？洪德，妈妈，难道你真的跟爸爸分开了吗？亮亮乖，妈妈跟爸爸已经分开了。我不要！你们大人为什么要这样？为什么要这样？亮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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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洪德，洪德，别跑了，亮亮，小心车！小心！亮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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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亮亮。亮亮，你别吓唬妈妈！亮亮，小心小心！亮亮，你听我说话吗？亮亮，亮亮，你别吓唬妈妈！医生，医生，王医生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儿子！救救我儿子！师傅，求求你，救救我儿子，救救我儿子！你放心吧，我们一定会尽力的。我们家就这么一个孩子，我求求你，一定要救救我孙子，我拜托你了！医生啊，救救我外孙子，救救我外孙子！大家先别急，我们一定会尽力的。况且呢，张映雪也是我们这里的护士，大家放心吧，我们绝对尽力挽救这个孩子。王医师，血库里面已经没有 O 型血了。王医师，我刚打电话去其他医院问，都已经没有 O 型血的库存了。那是怎么办啊，医生？是啊，怎么办我是 A 型血，那也是 A 型血，这怎么办呀？那我呢？抽我的吧，啊，抽我的！还有我呀！妹妹，我记得你是 O 型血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谁是 O 型血啊？你不知道，你别瞎说八道。妹妹，求求你了，你要是 O 型血的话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儿子啊！救救我儿子！哎，你要不要去验个血呀？哎呀，不用验呀。哎，映雪，如果我是 O 型血的话，我一定会救亮亮的。可是我真的不是 O 型血，而且我一见针我就，哎呀，很晕啊！王医生，病人的心跳很微弱，而且血压也在下降。这样吧，我先抢救。小燕，你赶紧去广播看看谁是 O 型血，请他过来捐血救济。还有啊，去其他医院看一看有没有。好。谁有 O 型血？救救我儿子！映雪，你别着急啊，亮亮会没事的。你不要在这装腔作势了。万一亮亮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不会放过你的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住手！我是 O 型血。医生，我求求你救救我儿子，救救我儿子！好，你放心吧啊，冷静点。王医生，快抽我的血吧，救命要紧。那真是太好了，快去准备。主任，让我一起去吧，我也是护士。不
不起，你现在情绪激动，我帮不了什么。我克制一下，我想陪在亮亮身边。宁学姐，你别担心，有主任帮忙，亮亮不会有事儿的。我会一直陪在亮亮身边，你把他交给我跟主任，你就放心吧。救救他！明雪，别着急啊，亮亮会没事的啊。伯母，人各有命，你也别太难过了。既然有主治医生在这儿，你身体这么虚弱，我看就让洪德先送你回去。我在这儿守着亮亮，一有消息我就马上通知你。不，我不回去，我一定要亲眼看到亮亮平安无事的出来，我才能够放心。没错，我一定要看到亮亮平安才行。万一亮亮他有什么三长两短，郑映雪，我一定要你偿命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你这个老女人，在这撒什么野呀？啊！要不是今天你把亮亮接走，能出现这种事吗？你还在这有脸说呢？你别吵了，别吵了，这是医院，主任肯定会救亮亮的，你们别吵，不吵。没事的，没事。刘太太，要不您先点点什么吧？不用了，我老公一向不会迟到的，今天应该是有事，我再等一下好了。好的。脚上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怎么样了？亮亮还在急救中，不过幸好刘主任捐了很多血，而且他还为亮亮亲自操刀。他捐了那么多血，他应该休息才对啊！他还……哎，好了，你不用担心，没事的，我去拿医材了。我要先去看亮亮。妈，手术中不能进去的。你找我女儿干什么你？啊！我为什么不能打他？亮亮没事便罢，他要是有什么三长两短，我不会放过你们全家的。而且我告诉你们，亮亮我一定会带走，不可能再给你们。小妈，你不要再叫我！男人不像个男人，自己的孩子你都做不了主。你们不要在这里吵吵闹闹了好吗？别忘了，这里可是医院。宋云，一定要尽力救亮亮，救亮亮。你放心吧。
太太，我们……我知道，你们已经要关门了。我应该要付你们多少钱？啊，不用了，我们经理说了，您什么也没有点，更何况您还是我们的贵宾，所以就不用付了。那就不好意思了。您慢走。哎，刘太太，这个是您的酒吗？送给你们经理喝吧，如果他不喝，叫他拿去丢掉。亮亮，亮亮，亮亮，不好意思，小孩子刚做完手术，医生说要送到加护病房，所以你们不能吵到他啊。亮亮，亮亮，王医师，谢谢你了。谢谢。你们还是别谢我了，你们还是感谢刘主任吧。刚才他捐了那么多血，看到我一人操刀啊，还硬是逞强过来帮忙。那我去加护病房看一下小朋友。好，辛苦了。谢谢。主任，谢谢你。刘主任，谢谢。不用客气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映雪，放心吧，过不了多久，你儿子就又可以活蹦乱跳的。他是孩子的爸爸。刘主任，你跟映雪之前就认识吗？没错，我之前见到映雪的时候，她一个人站在河边，很无助的样子，我以为她要自杀了。映雪，你要自杀？我没那么脆弱。亮亮已经没事了，你带着你妈妈回去吧。加护病房不能那么多人吗？好吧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可能是刚才抽了点血，加上手术时间呢有点长，所以有点缺氧而已。坐一会儿吧。啊，不用，真的不用。要不这样吧，素云呢现在在加护病房照顾你儿子，你陪我出去散散步，透口气吧。走。今晚的月亮好漂亮啊！映雪，怎么了？主任，今天要不是你，我儿子可能就没命了。你的这份恩情，我不知道该怎么报答。映雪，说过了，不要叫我主任，叫我嘉诚。还有，说什么报答不报答的，我们又不是古人，非要说什么接环仙草啊，做牛做马。对不起啊，我有点胡说八道了。我觉得你是老天派来帮我的，几次危险都是你在帮我，谢谢。别这么说，之前你也不是救了我吗？而且我失忆的时候，也是你一直在照顾我。我现在救了你的孩子，我们扯平了。不一样，你只是受伤，而我儿子的命都是你救的。好了好了，聊点别的吧。对了，医院的同事告诉我，说你在护理方面非常有一套，是一个非常优秀而难得的人才。那有你这样的人才在我们学儒医院里面，是我刘嘉诚的荣幸。
你捐了那么多血，又做了手术，你可能身体有点虚弱，穿上吧。我没事儿，不用，我外套办公室有的。那就当我替我儿子感谢你，你不会拒绝吧？你可别冻着啊！刘嘉诚，你还抱着他，你！杨澜，你干嘛打人呢？我干嘛打人？我在打一个不要脸的女人，竟然勾引我老公狐狸精！杨澜，你冷静点，你听我说。你还要说什么？你把我一个人丢在西餐厅里面，让我等了你好几个小时，自己却在这里跟他谈情说爱。刘太太，你误会了。我哪里误会了？这是我亲眼看到的。你现在身上还披着这个不要脸女人的衣服，不，你怎么可以这么不要脸呢？你，刘太太，我跟嘉诚是你叫的吗？你以为自己是谁呀？好了，杨澜，你过来，你听我说。易雪的孩子今天遇到车祸受了重伤，送到医院抢救，所以我就……所以你就怎么样？把我一个人丢在西餐厅里吗？刘嘉诚，医院里面优秀的医生这么多，差你刘嘉诚一个吗？今天是我们的结婚纪念日，你答应要陪我的，结果你却把我一个人丢在西餐厅里，让我等到人家关门，丢人现眼。好，就算你真的是为了要救人，那他打电话跟我说一声，这样不行吗？杨澜，你知道的，医疗上，时间是救人的第一要素。如果那孩子再晚丢几分钟的话，就没命了。是啊，刘太太，你别误会，我跟主任不是你想象的那个样子。我不管你们是什么样子。刘嘉诚，你今天要是不把张映雪给我开除了，我饶不了你！杨澜，快去把你太太追回来吧。我凭什么追他呀？啊，他一上来就给你一巴掌，而且我是治病救人，我尽我医生的职责，我有错吗？可是，好了，你放心，刚才那话你根本就不用理，你只管安心的工作，为了你的孩子，为了你的生计，你什么都不用管。先不说这个了，快去把他追回来，快去，别让他出什么事儿，快去呀！洪德，你是在生气吗？你在生谁的气啊？我替你说吧，你是在生你刚才看到的那一幕。你在生张映雪的气，你更在吃刘嘉诚的醋。洪德，你心里还是有张映雪的，是不是？妹妹，你误会了，你别瞎想。不是你想的这个样子。不是我想的哪样啊？你有必要去吃刘嘉诚的醋吗？你有必要去生张映雪的气吗？我倒是觉得，你根本连亮亮的安危都不用担心。你这句话什么意思啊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你这个做爸爸的，居然不能救自己的儿子，反而是刘嘉诚能输血给亮亮。洪德，你不觉得他们两个感情好像很不错吗？你跟映雪在一起那么多年，你知道他们俩是什么时候认识的吗？这万一亮亮是映雪跟刘嘉诚生的？你别胡说，映雪她不是你说的那种女人，而且她跟嘉诚也是刚刚认识不久，亮亮他肯定是我的孩子。刚认识不久，
这个刘嘉诚也对映雪太好了吧？以他们这种男女发展的关系速度，真是让我大开眼界啊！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亮亮肯定是我的孩子。不信的话，可以去验火亮亮的 DNA。好啊，去验 DNA。可是，万一验出 DNA 以后，亮亮不是你的亲生骨肉，那该怎么办呢？不要再胡说了，这不可能。洪德，其实我觉得，不管亮亮是不是你的亲生骨肉，你妈妈真的很疼爱亮亮，一心一意想把亮亮要回来。洪德，不如我们就赶快结婚，我也为你生一个孩子。既然妈妈那么想要的孙子，好不好？啊，我是。什么？查到了？在哪儿呢？好，好，我知道了。嗯，谢谢您啊。我受够了，我真的受够了！这是怎么了？这是，这一进门的就大呼小叫的，怎么回事啊？妈，你自己问刘嘉诚。嘉诚，这是怎么了？妈，今天妻子是有病人，我去救人去了，所以你就没有去陪杨澜，是不是？杨澜，嘉诚这不是去做正事儿了吗？啊，你说你也老大不小的人了，你这个脾气是不是也要收敛收敛了？妈，如果真的是这样，我无话可说。可你知道他救的是谁吗？是谁啊？张映雪的儿子。张映雪？没错。而且他跟张映雪还在医院的花园里有说有笑的，他身上还披着张映雪的外套。妈，你说他们两个是在救人还是在谈情说爱啊？嘉诚，杨澜说的是不是真的？妈，你别听他胡说。是我胡说还是你心虚啊？妈，你自己问他吧，看我说的是不是事实。嘉诚，杨澜说的是不是事实？妈，我确实和映雪在医院的花园里面，可是我们……够了，嘉诚！今天是你和杨澜的结婚纪念日，你怎么可以做出这么糊涂的事情啊？妈，你怎么总偏信他，你不信我呢？杨澜都亲眼看见了，我能不相信吗？嘉诚啊，你怎么和你爸爸一个德行啊？妈，你和我爸怎么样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希望你不要把你和爸的事情往我身上扯。你别忘了，说到遗传，我身上有你的一半。还有，今天的事情，你可以打电话到医院去问王医生、江素英还有小英、小萌，他们当时都在手术室里面，他们可以为我作证，看看我是不是在救人。哎，你站住！你这是要干嘛？上哪？这个家我实在是待不下去了，如果我不出一口气的话，我会闷死的。刘嘉诚，刘嘉诚，你给我回来！好了好了，吵，你一天就知道吵。难道你就不顾及下你丈夫的形象啊？顾及下你丈夫的面子，你就不能迁就你丈夫，忍耐你丈夫吗？妈，嘉诚他真的跟张映雪他……好了，事情如果真像嘉诚所说的，明天到医院去查查，不就清楚了吗？杨澜，
维持一个家庭是多么的不容易呀！除了要付出，更多的需要忍耐。我一直在忍了，而且我忍了8年了。我忍到最后的结果又是什么呢？妈，我知道爸一直在外面花天酒地，我也知道你一直在忍耐，可你忍到最后的结果又是什么呢？我没有你那么伟大，我忍不下去了，我要离婚！离婚？哎，杨澜，我们刘家是什么样的家庭啊？那离婚2个字是随随便便可以说出来的吗？啊，你给我记住了，以后离婚这2个字不能随便的去说。至于那个刘嘉诚，我会帮你去看着的。至于那个张映雪，我也会处理的。妈，哟，好啦，赶紧上楼去，把我刚才说的那些话好好的去想一想，啊，去吧。可是我，可是什么？快去，上去。现在这个家是越来越不像家的样子。哎呦，妈，您这又怎么了？是啊，在外面就听你大呼大叫的，出什么事儿了？我是说这个家，现在是越来越不像个家的样子了。哎呦，这到底又发生什么事儿了？是啊，干什么去了？爸，您紧张什么呀？我没紧张呀。你把包放下，像收电费的似的。珍珠啊，你这是说嘉佑还是说我呢？当然是说你了。不是告诉你我今天晚上去应酬了吗？应酬？是吗？当然啊。我正好跟嘉佑在一起，所以啊，我们父子俩就一块回来了，是吧，嘉佑？啊？哦，对，我是跟我爸一起应酬来着。啊，你看，今天啊，是嘉诚和杨澜的结婚纪念日，我安排他们2个人出去吃饭。没想到2个人吵的是不可开交。那后来呢？事情的起因就是因为那个张映雪。妈，亮亮呢？哎呀，亮亮在这儿，放心吧，没事儿了，就是还没醒呢。他还没醒啊？对。不行，我得进去看看。哎呀，你就别干什么？我要进去看看亮亮。不行，病人需要休息，况且我们加护病房也有规定探病时间，不是随随便便就可以进来的。素云姐，我是他舅舅，你让我进去看看他吧。哎呀，你懂什么？医院有医院的规定。你是他舅舅，我还是他外公呢。干嘛呀？总说干嘛打我呀？啊，你总说我儿子干什么？他就不能来关心一下亮亮吗？我们家外孙他情况怎么样了？啊，伯父，你放心好了，主任已经为他输了血，而且手术很成功，亮亮没有什么危险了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哎，你电话里不是跟我说洪德也在这儿吗？那人呢？哎呀，走了。哎呀，今天呢就是洪德他们来抢亮亮，不然亮亮也不会发生这样的事儿。又是这几个畜生，我早晚得收拾他们。收拾！你除了会打架还会干什么？我……好了好了，没什么事儿，你就先回去吧。啊，明天早点来啊，快回去。
妈，还是你回去休息吧，这儿有我照顾就行。是啊，你呀在这儿辛苦一天了，还是我和小飞留下，你回去咱们换换啊。哎，应雪呢？去感谢那个刘主任去了。哎呀，好了，这里没什么事儿，你们爷俩就走吧啊！明天早点过来啊，快走吧。是啊，伯父，你把伯母和殷姐姐交给我就好了，你就放心吧。好，小飞，咱们走吧。不，我不走，万一那几个畜生又来抢亮亮怎么办啊？哎呀，你留在这儿我还不放心呢，跟我回家。哎呀，行，就是快回去吧。走，哎，好孩子，听话。妈，如果他们过来闹事儿，你赶紧给我打电话。那好。哎呀，走吧。啊，回去吧，回去吧。快交给你了啊。走了啊。回去吧。哎呀，真是呀。伯母，你也别太着急了，你让休息会儿吧。哎。小军，宝贝媳妇儿，你回来了？怎么这么晚啊？晚吗？哦，今天有应酬，我老爸拉我去的。啊，是这样啊。怎么你不相信啊？我真是跟爸一起回来的，不信你问爸。我老公跟我说的话，我当然相信了。干嘛要去问爸啊？再说了，你有没有做什么亏心事啊？那是当然的。哎，对了，我今天给你打电话了，你那电话响一声以后就再也打不通了。啊？我没听到电话响啊！我发现的时候，我手机已经没电了。哦，这么回事儿。哎，我的笨媳妇儿，以后呢，出门之前要把电话充满电，要不然老公都找不到你。知道，我知道我老公忙，不但要忙着公事，还要应酬吃饭呢。真体面。佳佑，我们结婚之前你告诉过我，夫妻手中信诺。是啊。所以你跟我说的什么话，我都相信。我也希望你以后有什么事情都不要瞒着我，好不好？我什么事情都不会瞒着你，好不好？嗯。哦，对了，我正有件事要告诉你，你外甥出事儿了，你知道吗？你是说亮亮？对啊，大哥为了救亮亮，耽误了跟大嫂的结婚纪念日，为这事儿，大哥大嫂还闹得不可开交。哎，陈哥，怎么这么早起来了？昨晚没睡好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什么事这么严重啊？当然严重了，上梁不正下梁歪的，叫我怎么高兴得起来呀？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是家程不正还是家佑有问题啊？我的意思是，什么意思啊？那个张映雪，不要把她留在医院了。珍珠啊，你看啊，家程一直在说这个映雪是他的救命恩人。再说啊，他在医院工作这段时间呢，我问过不少的医生和护士，他们都说他工作非常的认真，是个难得的人才啊。正因为这样，更不能把她留在医院了。你说那个嘉诚才跟他认识多久？哎，就张映雪长，张映雪短的，这老在他身边这么绕着，那能不出事儿吗？哎呀，你是想多了。嘉诚是你的儿子，你还不了解他吗？他的个性秉直，他不会出什么事儿的。那万一要有什么事情呢？啊？那只不过是杨澜啊不愿意去揭穿，不愿意去抓奸而已。哎呀，嘉诚是我儿子，我了解他，不会有事儿的。那万一呢？万一被抓奸在床呢？
我跟你说，这学儒院可是不能再出什么事情了，否则你的名声也被扫地，学儒院也会关门。你想怎么做呀？我想怎么做？我当然是希望我们学儒医院能够维持下去了。妈妈，亮亮，醒了，亮亮。妈，我没事了啊，没事了，还疼吗？早上的时候还在加护病房呢，医生说你没事了，才到这儿的。妈妈，你都陪着我是不是？是妈妈不对，都是妈妈不好。妈妈不该让亮亮受伤。妈妈多希望替亮亮疼，替亮亮受伤。妈妈，你不要难过了，你不是说我都好了吗？妈妈，你不要哭。你怎么不知道过马路看红绿灯呢？要走斑马线的呀，对不对？要看看对面有没有车呀。乖孩子，答应妈妈，以后不许乱跑啊！不哭不哭不哭。妈妈可不能没亮亮啊！要没有亮亮，妈妈就不想活了啊！张映雪，张映雪，是你？你找我？原来你是刘家佑医师他太太的大姐啊！你有事吗？不是我找你，是院长找你，跟我来吧。亮亮乖乖在房间等妈妈，妈妈一会儿就回来啊。来，躺好，慢一点啊。院长，张映雪来了，请她进来吧。进去吧。伯母好，你是张小军的姐姐，不必客气，你就叫我亲家吧。医院有医院的规矩，离不可废。那我能不能直接叫你映雪？可以的，伯母。过来，坐这儿吧，陪我坐会儿，不要拘谨。既然你刚才说离不可废，但是你应该知道，在医院里边上班，医生跟护士之间是要保持距离的。伯母，如果您指的是您的大儿子刘主任，那伯母和院长可能有误会了。昨天是因为我儿子出了车祸，所以这些事情我们都知道了。再说，我儿子家臣救人也是应该的。哦，张映雪，是这样。
嘉诚救你儿子当然是应该的，可是呢，恰巧昨天是嘉诚跟他夫人的结婚纪念日，所以因此他们小两口闹了些误会。嘉诚昨天晚上离家出走，至今都没有回去。对了，叶璇，昨天在医院里，我嘉诚有没有跟你再见过面？昨天主任去了加护病房看我儿子，后来怎么了？后来就一直在那儿陪我来着。你没劝他回家吗？院长，我劝了，但是主任他不肯。映雪，你大概也已经知道了，我家儿子嘉诚和儿媳妇两个人并不和，这也怪我，他们的婚姻是我一手操办的。你也知道，我们家在地方上是很有名望的家族，不能像你说离婚就离婚。可是伯母，当然，院长呢很肯定你的才华，医院上上下下的人也都说你很优秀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张雨泉，我给你写了个推荐信，希望你能到我们同学的医院去应聘。你放心，那儿医院的规模比我们徐州医院规模要大多了。您这是要赶我走吗？映雪，不是要赶你走，可是我儿子嘉诚和大儿媳妇最近确实是为了你经常在争吵。我也希望你能够理解我们做家长的难处。映雪，这就是那份推荐信。院长是我的老同学，我的信上写得很清楚，希望那边待遇能比这边高。映雪，这点钱就算是我对你的一点补偿。我也知道你曾经救过我儿子，现在你儿子受了伤，住在医院里，你一个离过婚的单身女人带个孩子也不容易，这点钱你就把它收下吧。伯母，这我绝对不会接受的。如果伯母和院长真的觉得我在这儿妨碍到你们，那我愿意辞职。但是这个钱还有推荐信，我是不会接受的。至于你不肯接受我们的推荐，我们也是没有办法。当然，像你这么优秀的女孩子，一定会找到更好的工作。但是这点钱你还是要把它收下。这跟钱没有关系，伯母。这点钱，就算是我替我儿子还你的一个人情。伯母，这么说，您儿子也救过我儿子，可以相抵了。那从今以后，张映雪就和我们刘家没有任何关系了，是不是？是的。既然是互不相欠，那么我希望你今天就能够辞职。你走吧。您是让我今天就走？可我儿子还在住院呢。映雪，你放心，我已经问过我们医生了，他说他已经从特别病房搬到普通病房去了，说明他身体没什么大碍。你放心，我们徐州医院一定会有最好的设备、最好的药来医治他。映雪，这几天医院里面其他的事情你就不用管了，你就好好的照顾你的儿子。等你的儿子病好了，你们就出院，出院以后就再也不要回来了。好，那院长、伯母，如果没有别的事，那我就先走了。等等，伯母还有什么吩咐？映雪，
我也知道你是一个非常优秀、非常善解人意的好女孩，连我都有点喜欢上你了。可是，为了我儿子和我儿媳妇的幸福，所以，我求你帮我一个忙。您说，如果嘉诚问起你离职的事情，我希望你……我明白了，我是自愿离职的。至于辞职的原因，你就自己好好想一想。我知道了。真是好呀！医院上上下下的医生护士都在夸他，真可惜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啊，我是说她是个好姑娘。我也知道她是个好姑娘，我也看得出来她善解人意，很懂事。可是你别忘了，这学乳院的名声远远要比一个优秀的女孩子重要的多。珍珠啊，你不能这么做呀！毕竟人家映雪她……学乳，你别忘了，当初这家医院可是我爸投资建的。当然，这些年也有你辛勤的运作、辛勤的管理，才让我们家医院发扬光大。现在我爸爸不在了，我有责任要好好的守护好这家医院，不管是在财务上，还是名声上，我绝对不容许我们学乳医院的每一个环节出现任何状况。你明白吗？你怎么不说话？你让我说什么呀？反正咱们家大大小小的事儿都是你做主，你看着办吧。喜欢吗？喜欢。亮亮，恐龙呢是史前生物，出现在我们地球的白垩纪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那你知道平时恐龙是怎么吓人的吗？不知道。对的。哎，告诉你哦，暴龙呢是很凶猛的动物，所以你不要被咬到了。妈妈。一雪，你去哪儿了？哦，我去请假，我想陪亮亮多待几天。请什么假呀？我去交代一声就好了。哎，别，医院有医院的规矩，别因为我破坏了规矩。妈妈，嘉诚叔叔真好，原来他就是救我的人，他还给我买玩具。妈妈不是说过吗？没有我的同意，不可以收别人的礼物，是不是？不过，我也告诉亮亮，这件礼物呢，他必须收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救了他，你呢又救了我，所以我们之间的关系呢非同一般，应该说是很有缘分。所以，我希望我的这份礼物，亮亮能够收着，然后让他开心，希望他早日康复。妈妈，我能收下吗？既然你那么喜欢，嘉诚叔叔又送过来了，那还不好好谢谢嘉诚叔叔？谢谢嘉诚叔叔。不用了，你刚才不是说你谢过了吗？喜欢就好啊。你这么看我干嘛？我有什么不对吗？一雪啊，才这么2、3天，你就这么憔悴了，你应该好好休息和调养一下。我还好，倒是你啊，给亮亮捐了那么多血，又给亮亮做手术的，你这么忙，你应该好好休息才对。这样吧，现在亮亮已经好多了，你也应该把心情放轻松一点。不如晚上
咱们就进行咱们约定的第一次晚餐。亮亮，奶奶，亮亮，哎呀，我的乖孙子，爸爸有事不能来，所以奶奶先来看你了。映雪，你辛苦了。亮亮，你知道吗？你被车子这么一撞，奶奶担心死了，心里面又慌又乱又着急。还好我们亮亮没事，要是亮亮有什么三长两短，奶奶也不想活了。奶奶不要难过，亮亮好好的，奶奶不要伤心。你知道吗？书写给我的就是这位嘉诚叔叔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我一心急着看孙子，太失礼了。昨天没能来得及谢谢你，刘主任呐，真是谢谢你捐血救了我孙子，谢谢你。您不用那么客气，其实这是我们做医生应该做的。更何况，刘主任跟映雪可是好朋友呢。好朋友？对呀，他们正在交往呢。妈，好了，你已经跟洪德离婚了，就不要再叫我妈了。我告诉你，只要亮亮的身体一好，我立刻把他带走。我不同意。张映雪，我告诉你，这件事由不得你不同意。嘿，这事儿啊，不管映雪同不同意，我也不同意啊！啊，想干嘛呀？大哥，我刚才见爸在找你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各位，医院里探望病人呢，人数并不太多，一会儿你们看完以后就请离开吧。亮亮也需要多休息。映雪啊，亮亮他。听见了吧？啊，那刘主任说了，让你们赶快走，走人。我们当然要赶快走了。伯母，我们识相点，这里人多势众。这个狐狸精！你说谁是狐狸精？说的就是你，要脸的臭女人！我告诉你，这屋子里面除了你有一身骚味以外，还有谁吗？你什么？你是不是想动手啊？小飞，哎，这是医院。小飞，别乱说话。张映雪，我看在跟你的交情份上，今天你弟弟对我的侮辱，我就不跟他计较了。如果再敢有下次的话，我绝对饶不了你。对我不客气，我今天是对你不客气。哎，小飞，你住手！干什么？你放开我！梅梅，你看，他们这一家子都是神经病，别理他们，我们走。神经病！哎，你别跑！哎，干什么？干嘛啊？老头儿，那小飞呢，就是想替他大姐出口气。那我和映雪又骂不过那个两个女人，那就是应该让小飞不打他2巴掌，替我们，我好解解我心头之恨。我，哎，爸，听到了没有？妈发话了啊！哎，小飞！这天下哪有你这样做母亲的啊？让自己的儿子去打人，你不怕打吃官司啊？对呀，那老头儿，你赶快去把他追回来！叫！快去！小飞，妈妈，我好害怕，叫他们不要吵架了。妈，你这么教育小飞是不对的。哎呀，我就多了个嘴嘛。那我现在去追他回来，去吧。那我去了啊。好。哎呀，小飞呀，飞。姐，小弟办事怎么还这么鲁莽？他从小最听你的话，你见到他一定要好好说说他才行啊。知道了。阿姨。亮亮，头还疼不疼了？嗯。亮亮真乖。
你不是撞到肚子了吗？你管我啊！我撞到肚子不能腰痛啊！我神经有问题不行啊！要不我帮你捶捶，帮你捶捶。小飞，这怎么回事？我刚刚想去追他们两个，没想到他们冲出来，你是不小心的。没事吧？什么不小心啊？干嘛冲出来啊？这里是医院，你以为是运动场啊？要运动去外面运动啊！你。护士小姐，这是医院，咱们轻点。你伤到哪儿了？痛啊！我腰啊！小姐，你哪儿疼啊？我脊椎断了，我咋办？你脊椎？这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这怎么办呢？赶快去找刘家佑医师，因为只有他可以救得了我。快去找啊！哎呀，刘家佑！我去找，我去找。快点的，我要加油啊！快去啊！加油！这些天怎么样啊？在婆婆家还适应吧？啊，谢谢姐，一切都挺好的。姐，我知道有些话我知道我不应该开口问，可是加佑的大哥刚才……你是说刘主任吗？是啊，你们是怎么认识的？我跟他认识很简单，有一天他以为我要自杀，跑过来救我。再后来呢，我第一天下班回家的路上，正好碰见他受伤，倒在地上满身是血，我就把他送到医院。就这样。知道姐心肠好，可是怎么了？嘉佑啊，他大嫂非常精明能干，而且还有点神经质。说实在的，大哥跟大嫂真的是太不相配了。实不相瞒姐，我跟大嫂啊发生过好几次冲突呢。小军，你刚刚嫁过去，你可不能再像以前那么任性了。那毕竟是你大嫂，你那么任性，你公婆能让你吗？你要学着成熟一点，懂事一点，知道吗？不要让我们总操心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你也知道啊，我一心就想嫁给医生做太太，我一定会好好控制好家佑，也不再跟大嫂发生冲突。你这性格得改一改，知道吗？好了，姐，我倒是要好好劝劝你。他们刘家的人特别不好惹，尤其是我婆婆特别厉害，所以姐，你以后还是跟大哥少来往吧。你放心，我已经辞职了。辞职？什么时候的事啊？今天。姐，那以后你们怎么办？还有亮亮。你放心吧，你别忘了，姐姐我是护专毕业，现在医院那么缺护士，我去应征没有问题的。姐，我不是担心你的能力，我是……姐，拿。什么？这些钱你先拿着。钱？为什么要给我钱呀？你这钱……姐，你放心，这些钱啊是结婚的时候家佑说让我买点喜欢的东西。如今亮亮受伤了，你又把工作辞了，肯定需要用钱啊。小军，姐姐身上还有积蓄，等我需要钱的时候，我会跟你说的。哎，拿去。姐，你就拿着吧，别跟我客气。真的不用，我收好了啊。姐，你拿着吧，你就拿着吧。怎么，两姐妹在这儿谈心呢？大嫂，小军，我有些话想单独跟你姐姐说。小军，那你先回去吧。大嫂，你既然知道她是我姐姐，我是她妹妹，那我在这里应该不妨碍你们说话。好啊，如果你要听，我也无所谓。我可以跟小军一样叫你一声大姐吗？不敢当，你是刘主任的太太，又是小军的大嫂，按理说我应该跟小军一样叫你大嫂。不管怎么样，
我们都算是亲戚，对不对？既然是亲戚，那有些话我直说，你就不要见怪了。我想，虽然小军刚嫁进我们刘家没多久，但是应该可以感受得到，刘家媳妇的这碗饭可不是那么好端的。这几年呢，我也算是为刘家尽心尽力，幸好也没犯什么错，所以我公公婆婆可是越来越喜欢我，越来越疼我了。我绝对可以体会到，你这刚离婚失去老公的痛苦，还有离开婆家的无奈，是多么的彷徨无助。同样身为女人的我呢，绝对可以明白你这老公被别的女人抢走的处境跟感受。所以，我也想请你设身处地的为我想一想，如果今天换成你是抢别人老公的那个女人，你又会怎么想？我又该怎么做呢？大嫂，对你说话客气一点。我姐跟大哥之间并没有发生什么不可告人的事。有没有什么不可告人的事情，我不知道。不过我总可以未雨绸缪吧。小军，今天如果换成是你的老公，有医院里面的护士一天到晚都喜欢你老公，一天到晚在勾引他，你会怎么做呢？你，大嫂的话我明白。你放心，我已经跟医院辞职了。真的？等我儿子病好之后，我就会离开医院。我是不会破坏你的家庭的。哎，姐，张小军，你也一样。我刚刚已经说过了，刘家媳妇的饭碗不是那么好端的。妈要你到财务室来帮忙，这几天你学到了什么？我可是会好好的考你的。大嫂，你先别说好好考我，我倒有些事情想好好的请教你。大嫂，就这几项账务的往来我看不懂，还请解释一下。你这是在查账？你怎么这么说？妈叫我到财务室帮忙，我当然要把前前后后的账给看清楚。这些都是以前的，我已经归档了，你不用看。我不用看，那我来做什么？张小军，财务室里面所有的报表跟签名都是我处理的，你呢？其实也没有什么事要做的，只不过我们刘家没有吃闲饭的人，所以这样好了，你就每天到出纳组那里，把每天医院所有的钱都结算好，再拿到我这儿来就行了。就这样？嗯，就这样。可是妈让我来财务室，她是让我……张小军，请你搞清楚，我是医院的财务主任，医院里面所有的财务都是归我管的。其实我们医院没缺什么人，只不过妈怕你在家太无聊了，会出去花刘家的钱，所以才要我随便安排一个工作给你做。即使没事，我也会找事情做的。大嫂，请你以后说话斟酌一点。我张小军没有拿过刘家1分钱。是吗？可我刚刚才看到，你拿了一大叠钞票，想给你大姐，不是吗？怎么，我冤枉你了吗？这是家佑给我的钱，我没有贪污过医院的钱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没什么意思。妈既然让我来财务室帮忙，我就应该把这些账看清楚。大嫂，你别忘了，我可是学商的。你的意思是，我拿了医院里面的钱？我可没这么说。本来我应该看账，可是如果你不让我看账，只是让我出去那组把钱送过来给你，我觉得任何一人都可以这么做，你根本就不需要用我。好啊，有本事你去跟妈说呀！我会的，我会把这些事情都去告诉妈的。你。喂，你找我？
是啊，我有一些要报税的事情想找你商量。那我们待会儿见。会计师那边有事要找我，我要出去一下。还有，张小军，这儿所有的资料我已经归档了，你最好不要乱动。而且，档案放在哪里我都非常清楚，要是谁乱动了，我一定知道，而且我绝对不会放过他的。将密码另外设定，打不开电脑。哎呀！我的鸡嘴啊！你给他看看，我看看。哎，你这，哎呀，这怎么办呢？这个，你没事吧？二姐夫，哎呀，加油！爸妈、小飞，你们都来了，谁受伤了？那他你怎么了？我被一个冒失鬼撞到半空中，再从半空中摔下来，转了好几个圈，我脊椎断了呀！你脊椎断了，你还能？再说你脊椎断了，你应该去骨科呀，你找我个整形科的来干嘛？当然找你呀，只有你最了解我的身体嘛。这没有。我的意思是，我被这个冒失鬼给撞到了，那我有可能哪里歪掉，将来需要整形嘛，所以我当然是找我们医院最有名的整形医师来帮我看一看喽。小飞，你赶紧把他转到骨科去。哎，等一下，我就是要你帮我看，你如果不帮我看的话，我可是要。你到底要干嘛呀？你说来，你快点。过来呀！嘉佑，你给他看看吧。啊，来。我跟你说啊，如果你不帮我看，我可是要把你昨天跟那个女人的事情给说出来的。小飞，小军，安静，他怎么了？他哪儿受伤了？脊椎了。哦，对，安静她脊椎受伤了。安静，你脊椎受伤，怎么叫你这么名整形医生来看啊？来看，安静啊，这里疼吗？别弄了，我可是被你弟弟撞伤的。二姐，我是不小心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小军，你是不是找我有事啊？哦，我有些事情想跟你谈。爸妈，要不要咱们到办公室里坐一下？不用了，嘉佑，你在这儿就好了，我们还得去看亮亮去啊。这儿就交给你们吧。啊，小飞，你在这儿啊。是啊。小飞，这个我们医院这位护士啊，经我的诊断，这个叫做间歇性的脊椎疼痛，啊，也不用吃药，需要按摩，好好的按摩。既然是你撞的，你就负责给他按啊，用力按。二姐夫，加油！加油！你干嘛打我啊？我是你可以随便摸的吗？啊！
你不是说你脊椎疼吗？所以我脊椎怎么样了？我的脊椎啊，刚刚被嘉佑这样子一摸，全都已经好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你这臭流氓，你以后再敢用这只手来摸我一下，我就把你这只手给剁了。你竟敢骂我是流氓！你再骂我！你死流氓、臭流氓、烂流氓、不要脸的流氓！骂你流氓怎么了？啊！臭流氓！你说大嫂的财务不清？我是在想，如果账没什么问题，他为什么不肯让我看啊？应该不会的。妈那么精明，大嫂应该不敢在账目上做什么手脚。可是如果是这样，那他以前的账为什么不肯让我看啊？这个医院的账啊，以前都是大嫂一个人管，她一个人掌权惯了。我想你刚来可能她不太适应。可是电脑我也没有办法进入啊。这就对了呀，宝宝。你想啊，大嫂管的是什么？财务，所有的重要资料全在那台电脑里。大嫂又不能24小时盯着那台电脑，要是随便让人进的话，咱的财务不全曝光了吗？可是妈给我的密码，我输入进去，无论怎么样都会被拒绝。可见大嫂在新的电脑里又输入了私人的密码。你说这样，我怎么才能知道公司的财务，还有整个医院的运营状况啊？还有啊，大嫂叫我到出纳组，只是负责收钱，这也太小看我了。分明是故意要跟我难堪的。哎，你可别这么想，别这么想。很多事情呢，需要过程。我想，等慢慢过了这段时间，大嫂适应你了，她自然会把这些事情交给你处理的。慢慢适应。哎，那要是妈问起来我对公司的财务了解多少，我一问三不知，她肯定会认为我偷懒的。这个你不用担心，妈那边有我。老公是干嘛的？老公是专门用来对付妈的。好了，咱俩刚结婚不久，你也不用一天总想着医院的事情。有时间的话呢，多出去玩玩，出去转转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我一天到晚不陪在你身边，可以吗？还是你自己想用一些时间啊？小娟，你这话怎么说的？嘉佑，我们刚开始交往的时候，我就告诉过你，我是个心直口快的人，我心里藏不住一丁点秘密，所以我希望你以后也不要对我有所隐瞒。你放心，你告诉老公，你究竟在担心什么？我姐才刚离婚，我也看到了大哥跟大嫂感情不好。以前我对婚姻充满了憧憬，可是现在我却对婚姻充满了害怕，充满了不安全感。小军，有我在你身边，你不需要害怕，也不需要恐慌。嘉佑，你会真心对我，会对我忠诚吗？我会的，因为我真的特别爱你。这个是你说的。我刘家佑发誓，如果我让我的媳妇儿小军有一点失望，我任凭我的宝贝媳妇儿小军随便怎么处置，随便怎么发落，好不好？任凭你怎么惩罚，随便发落。嘉佑。